雨林中风的呢喃絮语，诉说着我们对孩子的殷殷期许。阳光照耀在孩子的笑脸上，校园的每个角落都充满欢笑声。在这座多元而繁茂的雨林，我们秉持着多元学习、多元发展的精神，期盼用着沃土的养分、春雨的灌溉、勤奋地滋润每株树苗，让每株独一无二的树苗在这片茂盛的雨林中绽放光彩。给我一株幼苗，还你一棵大树。雨林儿童教育机构诚挚邀请您与孩子的加入。